小肖，而且他们小林老师都说这样的他们都很可爱。真的、啊，我的老师好可爱。妈妈电灯把它打开给他们看。我又不想看电视。你现在你真的长高了。跆拳道。那你还认得廖成伟吗？当然，他们刚刚都有通过电话。真的，像你看廖成伟，你看佳佳这么高了，你要多吃一点，才会比佳佳高。哎、欸，人家才六岁。阿米。现在分什么分高？高，算高。对呀、啊。你们养的是金鱼还是金鱼？对啊，佳佳在班上，你有没有都排后面的？没有，没有人比你高，还有很多人比你高吗？真的、哦？是吗？你看他还是这样子讲的。对啊，一开始很麻呢。赶快廖成伟去找佳佳。去跟佳佳握一下，握手，啊。对呀、啊，哇，佳佳佩姐姐，我觉得应该是要姐姐佩佳佳。对呀、啊，应该是姐姐佩佳佳。不是佳佳佩。你这个是相反。相反。那他们两个现在洗澡都是没佳佳洗澡都是不行吗？对呀、啊。还是要你帮他洗。常常跟人家打架。洗头自己洗啊。常常跟悠悠打。吹头发，刚刚有球可以让我踢，给他们玩。做完，来，我可以帮你们整个地板。谁呀？你准备了玩具？哇，你看。赶快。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厨房用具。嗯。厨房用具。嗯。我比较不太喜欢。我喜欢积木啊。我不喜欢加加球。我不喜欢加加。变形金刚。你看还有洗菜的啦，那是洗。